在基督的爱里，我们结合，大家同来唱歌。在基督的爱里，我们永远高声同唱基督歌声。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主内各位兄弟姐妹，现在我们大家认罪，好能虔诚地举行圣祭，与主相遇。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兄弟姐妹承认我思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兄弟姐妹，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们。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请大家祈祷。全能的天主，求你使我们思念纯正，常常向慕精神的美善，并能以言以行尊奉你的旨意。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唯一天主，永生永望。阿们。恭读圣雅各伯宗徒书。亲爱的弟兄们，你们中间的争执是从哪里来的呢？打斗是从哪里来的？不是从你们肢体中好斗的私欲来的吗？你们贪婪，若是得不到便要杀人；你们嫉妒，若是得不到就要争斗，起来交战。你们得不到，因为你们不求；你们求而不得，因为你们求而不得到，只想满足你们的私欲。淫乱的人啊，你们不知道，与世俗为友，就是与天主为仇吗？所以谁若愿意做世俗的朋友，就成了天主的仇敌。天主爱他那在我们内所安置的神灵，到了嫉妒的程度。你们以为圣经的这句话是突然的吗？但是他赐给了更大的恩宠。因此经上说，天主排斥骄傲的人，而赏赐恩宠给谦虚的人。所以你们要服从天主，抵抗魔鬼，魔鬼就必逃避你们。你们要亲近天主，天主就必亲近你们。罪人啊，你们务要洁净你们的手。三心二意的人，你们务要清洁你们的心。你们要体验到可怜，你们要悲哀，要哭泣，你们要把喜笑变成悲哀，把欢乐变成忧愁。你们要在上主面前自谦自卑，他就要高举你们。上主的圣言。
感谢天主。把你的重担托给上主，他必扶持你。把你的重担托给上主，他必扶持你。但愿我插翅如歌，远走高飞，寻觅安身之所。我要往远处逃亡，栖身在荒野的地方。把你的重担托给上主，他必扶持你。我要赶快寻找避难所，躲过这场风波。上主，求你扰乱他们的语言。把你的重担托给上主，他必扶持你。因为我在城里见到暴动和骚乱，他们日夜在城墙上巡行。把你的重担托给上主，他必扶持你。把你的重担托给上主，他必扶持你，绝不让一人动摇跌倒。把你的重担交给上主，他必扶持你。阿门，路亚。说，我是世界的光，凡跟随我的，必有生命之光。阿门。圣马尔谷福音，主愿光荣归于你。那时候，耶稣和他的门徒们起身，经过加里勒亚，他不愿让人知道，因为他正在教训门徒。他给他们说：“人子将要被交在人手中，被人杀害。”死后三天必要复活。门徒不明白这些话，又不敢问他。他们来到哥法翁，进了屋子，耶稣问他们说：你们在路上争论什么？他们都一声不响，因为他们在路上彼此争论谁最大。耶稣坐下，叫过十二个人来，对他们说：谁若想做第一，就该做最末的，并且要做众人的仆役。于是拉过一个小孩子来，叫他站在门徒们中间，又抱起他来，对他们说：谁若因我的名字接纳一个这样的小孩子，就是接纳我。谁若接纳我，并不是接纳我，而是接纳那派遣我来的。基督的福音。基督，我们赞美你。主内亲爱的兄弟姐妹们，在今天的读经一中，雅各伯宗徒一针见血地指出了存在于基督徒团体中的各种争斗的源头，那就是个人自私的欲望、贪婪和妒忌。同时，雅各伯宗徒也给出了化解这些争斗的正确方法，使争斗能够变成和平，那就是每一位基督徒都要自谦自卑，服从天主，守节心境，来对抗魔鬼。在今天的福音中，
我们从门徒的身上也看到，恰好是因着他们在争辩着团体中谁是最大而产生了矛盾。每个人都争着当老大，而耶稣对他们的教导是，谁若想做第一，他就得做众人的仆役。也就是说，名位不要紧，第一第二，要紧的是为众人服务的精神。而且职位越高，越是要谦逊，越是要因着自己的职位来脚踏实地的为众人为下属服务。我们知道职位最大的就拥有权威，那么什么是权威呢？是唯我独尊吗？是有名有利吗？是可以指使使唤他人吗？权威，英文是 authority， 它源自拉丁文是 augere。 augere 的本意呢是使之成长， make grow， 使对方成长。如果我们使他人的生命得到成长，就好像园丁在呵护一个小树苗一样，为它浇水施肥让它成长，那我们就自然而然的是一个有权威的人。这就是权威的本意，使人成长。这个本意呢，也就是赋予人一个道德的权威， moral authority。 而耶稣呢，就是这样具有道德权威的人。因为人们都感觉到耶稣这个人，他的权威和别人的权力不一样，因为耶稣以他的言行使别人生命更加丰盛，得到成长。耶稣是一个言行并重的人，他说到做到。这也就是他在今天福音开始的时候耶稣所做出的预言，人子将要被交在人手中，为人所杀，为的呢，就是承担我们的罪过，解脱我们于永死之中，给予我们永生的机会，使我们能够生命蒸蒸日上的成长。主内亲爱的兄弟姐妹，我们每一个人呢，天主都给我们赋予一个权威，也就是说，我们都可以为别人有所影响力，服务他人。至少我们有对自己的权威，怎么样让自己的生命真正的得到天主旨意下的成长。今天在这个弥撒中，让我们祈祷，祈求天主给我们一颗谦卑的心，服从天主，服务他人。因着我们的服务，使我们自己的生命，也使他人的生命更加丰盛。阿们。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食粮，我们赞美你。我们将大地和人类劳苦的果实麦面饼呈现给你，是成为我们的生命之粮。愿天主永受赞美。
上主，万有的主，你赐给我们饮料，我们赞美你。我们将葡萄树和人类劳苦的果实葡萄酒呈现给你，使成为我们的精神饮料。愿天主永受赞美。上主，我们怀着谦逊和痛苦的心情，今天在你面前举行祭司，求你悦纳。上主，求你洗净我的罪污，涤除我的铅油。各位兄弟姐妹，请你们祈祷，望全能的天主圣父收纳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祭。望上主从你的手中收纳这个圣祭，为赞美并光荣他的圣名，也为我们和他整个圣教会的益处。上主，我们恭请这神圣祭祀，恳切地求你使我们为显扬你无上尊威所做的奉献带给我们丰富的救恩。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请举心向上。我们全心归向上主。请大家感谢主，我们的天主。这是理所当然的。圣父，我们借着你钟爱之子耶稣基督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能使人得救。基督是你的圣言，你借着他创造了万有，并派遣他救赎了我们。他因圣神降孕，由童贞女诞生，他奉行你的旨意，为你争取神圣的子民，受难时伸开双手，以战胜死亡，宣誓复活。因此，我们随同天使和诸位圣人，歌颂你的光荣，同声欢呼：圣圣圣，上主，万有的天主，你的光荣充满天地，欢呼之声响彻云霄，奉上主名而来的，当受赞美。欢呼之声响彻云霄。上主，你实在是神圣的，你是一切圣德的根源。因此，我们恳求你，派遣圣神，圣化这些礼品，使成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体、圣血。他甘愿舍身受难时，拿起面饼，感谢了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吃，这就是我的身体，将为你们而牺牲。晚餐后，他同样拿起杯来，又感谢了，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新而永久的盟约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请留，以赦免罪恶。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新的奥迹，基督，我们传报你的生死，我们歌颂你的复活，我们期待你光荣的来临。上主，因此我们纪念基督的圣死与复活，向你奉献生命之粮、救恩之杯，感谢你使我们得在你台前侍奉你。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分享基督的圣体、圣血，并因圣神合而为一。上主，求你垂念普世的教会，使你的子民协同我们的教宗方济各，
我们的吴成才主教与所有主教以及全体圣职人员都在爱德中日趋完善。求你垂念怀着复活的希望而安息的兄弟姐妹，并求你垂念我们的祖先和所有去世的人，使他们想见你光辉的圣容。求你垂念我们众人，使我们得与天主之母同真荣福玛利亚、圣母的敬佩、圣若瑟、诸圣宗徒以及你所喜爱的历代圣人圣女共享永生，并使我们借着你的圣子耶稣基督赞美你、显扬你。全能的天主圣父，一切崇敬和荣耀借着基督、协同基督、在基督内并联合圣神，都归于你，直到永远。阿们。我们既遵从救主的训示，又承受他的教导，才敢说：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上主，求你从一切灾祸中拯救我们，恩赐我们的时代得享平安，更求你大发慈悲，保佑我们脱免罪恶，并在一切困扰中获得安全，使我们虔诚期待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稣的来临。天下万国普世权威，一切荣耀永归于你。主耶稣基督，你曾对宗徒们说：我将平安留给你们，将我的平安赏给你们。求你不要看我们的罪过，但看你教会的信德，并按照你的圣意使教会安定团结。你是天主，永生永望。阿们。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请大家互助平安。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赐给我们平安。请看天主的羔羊，请看除免世罪者，蒙召来赴圣宴的人是有福的。主，我不请你到我心里来，只要你说一句话，我的灵魂就会痊愈。基督圣体，阿门。基督圣体，阿门。
领主咏，上主，我要宣扬你的一切奇伟，我要因你而欢欣踊跃，歌颂你至高者的名号。请大家祈祷。全能的天主，你以圣体奥基给了我们得救的保证，求你也使我们获享救恩的成果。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圣神降福你们。阿们。弥撒礼成，感谢天主。在深深中和中来，我们合而为一。在深深中和中来，我们合而为一。我们祈求有一天，不是万民能合一，以相爱别人认出我们是基督徒，别人能认出我们是基督徒。